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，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，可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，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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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大头小头洗房子。早上好，大头儿子。早上好，小头爸爸。哎，一窝小鸟。来，听听围裙妈妈有何吩咐。大头小头早上好，吃过早饭以后，请将房子里里外外打扫一下。现在呢，我有事出去，下午回来检查卫生，拜拜。哎呀，太开心了，今天就我们两个人，我们可以想玩什么就玩什么了。一点也不开心，围裙妈妈要我们俩打扫房子，还要什么里里外外的，真烦人。我最喜欢打扫房子了，平时你们连抹布都不让我碰，今天我可以拿拖把，拿扫帚，还可以大闹天宫啦。那好吧，你负责扫客厅，我负责扫厨房。真好玩，洗屋子真好。你在干什么呀？真美呀、啊！大头儿子，你快来看呐、啊！我们还是一起干吧，要不然呢，你会把我们的家冲挤出一个大洞来的。好吧，那我们先把地板拖干净。好啊！哎呀，这拖把太小了，使不出劲儿啊。那我来当拖把吧。好啊。拖呀、哎、快拖呀，小头爸爸、快点、使劲儿。哎呀，擦不掉吗？我手也酸死了，才擦了那么一点儿。用我的大头试试。行啊，来，我去开水龙头。